把20没有电的纽扣电池放到这个干电池上，立马给它恢复满电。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下，比如我们这个纽扣电池常用于锤子遥控器，还有电视遥控器，它这个现在电压0.779伏，已经用不了，电量用尽。这个时候我们找这个干电池给它恢复满电的话，需要用到2节。这里呢，我用了1节3.7伏的锂电池，纽扣电池看一下正极、负极，给它这个正极和这个纽扣电池就是2节，负极2节，这个纽扣电池和这个锂电池给它就是并联的尾数，大约就是20秒到30秒时间，给它恢复满电，也就是给它强制充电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测量纽扣电池，看一下2.58伏，还可以给它接着充一会儿电，然后安入遥控器就可以使用了。